点弄木嘛，点那爬去爬的，是不是？啊，哦，点是点爬这个弄木嘛。这已经没有这个必要了啊！没有这个了，是的，没有这个了哈。那你讲点是搞了呗，到时候免费播弄的吧？点是搞的可能那是。然后那个就小爬到这。这爬不点？就小再爬到这里。后面点还爬，后面就落水，点搞了。弄木嘛，你点爬一点。要后面那有人搞啊，前面那个有那个什么。是不是啊？不要这样爬呀，这个还爬完，好的，现在最近爬楼了的，回到是方向。哦，这样对哦，对往走啊。最高的。哦，点了都没得，点了爬那个那个。最高了的。那欧洲面是昂五的了吧？那原来一锅铁的东西昂是吧？是不是？呀，吃啥东西啊？那他妈的，不，那他吃了为啥？那这在过后呢？那后面那我们看后面，那还在上面有几个？上面有还在上面，那这呢？上面口上吗？口上。